哎，小仙人，你给老子手是皮子长筋呐！你还来发烧哎？你给老子光起个身子！哎呀妈，我有点热。你个人热，你穷过得发烧，还不把衣服给我穿起？哎，莫慌，等我把它打完了再穿。打完打来，老子信不信我又一巴掌呼起来了？我穿。哎，妈，你分量我恶兆，要不是当初老汉把你耍的噻，我怕你嫁都嫁不出去了。那你喊你老汉儿给重新找个温柔的妈噻？算了，我觉得还是你当我妈好。你少点个黄彩虹屁哒，药吃了没得？吃了的，但是感觉没啥子用呢。那你一天光起个身子那都有用啦，他咳嗽都会好的。那把打打莫给我打打，快去把作业给我做起。好的，母亲大人。老子真的是一天服啊你，给老子一天。二哥，哎，走，莫上楼哒，给我一起的那个看黄小姐琵琶。我不去，今天累了的。走嘛去。你不会卖的了？你不去算了，你不去我去。一天神经兮兮的，番茄多大？我番茄多大？琵琶买得到，琵琶也买得到啊。你跟老子一天咳，啷个打的玩儿，啷个不让人省心呢？来，你说马上你厅堂下来厨房，啷个都看上你的？嘿，你妈啷个打个玩儿，话都不会说，我差了还么啷个？嘿，跑屁！你在这里面穿呗？一两个不？一两25是不？多的要哈。娃儿有点咳耶。哦，那个时候好比较真的。我是借你点琵琶也一起了噻。好的，有点忙哈。麻烦了。哎呀，没啥子了。哎呀，对，好，拜拜。二哥，你都不晓得在屋头把饭煮一下呀？这是你1儿习惯了你做的味道。是嘛？你和像屋头那个饭只有我煮起，你才捅得下去一样。快过来把琵琶给我拨上。好，你长得好看，你说了算。真的呢，我拨下来，我来头噻，我来，马上。老汉儿，哎，你没发现一个事儿啊？啥子？自从你跟妈在一起之后，你那个厨师都变成厨师了哟。你妈个娃儿在这里找个啥子？打你的游戏。
小鲜人，快吃饭呐！好的。那个辣眼里头的客，西花肉汤专门给煮的。哎，小鲜人，我给你商量事儿，晓得不？你以后能不能不要这么打个动作来？把衣服给我穿起，你看嘛，你咳得好难受嘛。妈，我晓得。嘴巴带得快，就是不让人顺心。姐，我今天给你要的枇杷膏，把饭气燃，每天给喝几次，看松合点不？妈，我每回个头疼脑热的，你都那么细心的照顾，你费心的哟。我费点心都无所谓，只要你健健康康的，身体好好的，你什么都好。妈，你能不能不要对我那么好哎？为啥子？因为我讨还不起。一束花开，一世不